Hello， 大家好，我是洛桑预防医学集团的蔡嘉诚蔡医师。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五种帮助我们增强脑力的超级食物哦。根据哈佛医学期刊的一篇研究报道发现啊，有五大类的食物呢，是对于我们延缓脑部的退化，然后增强我们的精神，然后增强我们的记忆力，有最好最好功效的，我们就把它称为超级食物。那什么是超级食物呢？超级食物啊，可是说这个大自然送给我们的天然宝藏哦。这些超级食物有一个共通的特色，就是呢，它里面呢含有非常丰富的，包括说抗氧化的各种多酚类、维生素、矿物质，而且它里面的各种营养比例呢是能够发挥它最大的协同的效果的。所以啊，其实在平常我们日常当中要多吃这类原型的超级食物。那今天呢，这个影片呢就是针对哈佛它帮我们研究出来的五种超级食物，特别是针对补脑的哦。那首先第一个，就是所谓的深绿色的叶菜类。在这个深绿色的叶菜类里面呢，大家可能会好奇有哪一些有上榜呢？包括说像我们常吃的芥蓝菜，还有像之前我有在脸书粉专写到的羽衣甘蓝菜，还有像我们平常常常看到的青花菜，还有在台湾更容易吃得到像菠菜等等这类的深绿色的叶菜类的蔬菜呢，它里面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A， 然后也有非常丰富的这个亚麻油酸，然后里面呢也还有很多的像是叶黄素啊、胡萝卜素啊，像这类的植物性特有的这些抗氧化物质，它能够去熬合我们身体每天神经细胞所受到的这个外在环境以及自己内部身体产生的自由基。我们知道人体还有我们的神经细胞为什么会老化退化，主要就是来自于这些自由基以及这些氧化物质。那所以说我们在吃这些深绿色的蔬菜，就是在帮我们身体做一个大扫除。并且呢，像这类的蔬菜它有非常丰富的 B 群，它也能够帮助我们提振我们一天的精神。所以呢，这类的绿色的，尤其是深绿色的蔬菜，请你一定拜托每天都要加一点在你的三餐当中哦。再来第二类的健脑食物，就是我们知道的油脂丰富的鱼。鱼里面呢，现在啊有非常丰富的这个大家都知道的鱼油，就是所谓的 Omega 3的，帮助我们补充这个脑部神经所需要的这些好的油脂。那像这样的鱼呢，我们可以尽量多选择像是青鱼啊、花鱼啊，或者是说比较小型的那种鲑鱼啊等等。因为小型的鱼呢，它里面一样有丰富的油脂，一样有丰富的 Omega 3， 但是重金属的含量是比较少的。那长期来吃，尤其像我们要补脑一定要天天吃啊，要选择这种小型的这些油脂丰富的鱼，才能够帮助我们补充到大脑需要的好油，但是又不会增加重金属的负担哦。再来第三位，就是所谓的莓果类的。莓果类啊，现在其实大家在超市很容易可以买得到，像蓝莓啊、草莓，当然是一年一季啦，平常比较难吃得到，但是在台湾也有像桑葚啊，也是非常好的替代的莓果。那另外呢，还有一个叫做葡萄。大家知道葡萄，尤其是这个葡萄的皮啊，它里面有非常丰富的花青素哈。那除了花青素之外，它还有其他的多酚类的。大家知道红酒对我们的身体很好嘛，有抗氧化的效果，它这个好的多酚就是来自于葡萄皮。所以呢，莓果类的大家可以多选择，除了像蓝莓啊、草莓啊以外，像台湾的桑葚啊以及葡萄，一年四季都可以吃得到的葡萄，也是非常非常好保健我们脑部的这些莓果类的第三名的食物哦。再来第四名的食物呢，就是咖啡跟茶。那但是这个部分呢，大家一定要记得哦，虽然说在哈佛的期刊上面它是建议我们适量的摄取茶跟咖啡，可以帮助我们提高专注力啊，然后提高我们白天的精神，但是绝对不是滥用哦。现代人啊，多少都会有喝咖啡的习惯或是喝茶的习惯。那其实呢，
咖啡除了可以让我们短期的这个早上起床精神提振之外，根据啊就是 John Hopkins 的一篇研究，他也发现到说，其实呢平常有在喝咖啡或是喝茶习惯的人，他的大脑的认知功能呢，其实是会比没有喝咖啡的人长期来说是会比较好的哟。但是啊，咖啡因这个东西啊，它其实效果很好，但是就是也有它的副作用，像现在也很多人因为失眠啊或是因为焦虑等等的因素然后在困扰着。那像这类有自律神经失调的人，我就会建议啊，他的咖啡因每天的摄取量就一定要小心的控制。那针对这个台湾卫福部啊，在这个咖啡因的建议上面，他是认为说一天啊最好不要超过300毫克的咖啡因摄取量。这大概是多少呢？如果你去便利商店啊买一杯大杯的冰美式的话，大概那杯喝完今天扣打大概就用完了。那如果说呢你是去更大家的那个咖啡厅买那个特大杯的那种咖啡的话，基本上安全的剂量大概是在它的比较中型的那个叫做所谓的大杯的那个量，然后以一般像是单份的浓缩咖啡做成的拿铁啊或是做成任何调味的咖啡，大概是以这个量，一天大概建议一杯大杯的咖啡就好了。那如果说呢您自己本身呢就是有这个失眠啊或是焦虑等等自律神经失调的问题，那就比较建议你避开咖啡因这类的就是提神的饮料，以免说本来想要补脑结果把自己搞得睡不着反而得不偿失。再来第五个，第五名呢就是针对这个健脑的超级食物，榜上有名的是核桃。大家不知道有没有仔细的看过核桃长什么样子哦？核桃呢，你发现它那个壳啊，外面硬邦邦的，就像是我们的大脑的头壳、脑壳一样。你把它剥开来，里面一个钩状、凹凸凸的，其实啊，就跟我们的这个大脑的这个脑回的形状非常的接近哦。所以啊，古人说吃什么补什么，其实也是蛮有道理的。我们不是要吃猴脑哈，我们是要吃长得跟脑、大脑形状很像的核桃，来帮助我们补脑哦。那它里面为什么可以补脑呢？主要是啊，在这个核桃里面，它比起其他的坚果类，像我们说杏仁啊、腰果啊这些大家很爱吃的，核桃比较起来，它的 Omega 3的含量更丰富。好，比例上面来说，它有更大量的会帮助我们补脑的这个不饱和脂肪酸。那另外呢，在核桃里面它也有丰富的镁以及丰富的许多的矿物质，这些东西呢都是非常浓缩的营养，对于我们这个大脑它每天需要消耗这个大量脑力的人来说是非常好的补脑的食物。所以今天跟大家介绍这五种帮助我们补充脑力的这个就是超级食物，跟大家复习一下哦。第一位就是深绿色的蔬菜，请大家每天每天至少在你的三餐当中要帮自己准备一份，大概就是一个手掌或是像我们饭碗的一半这样子的熟的这个深绿色蔬菜。再来第二类呢是指油脂丰富的鱼，会建议大家至少每天呢要吃一份，在你的蛋白质摄取量里面要吃一份油脂丰富的鱼。那如果说您是素食者的话呢，不能吃鱼，那我们可以改用其他 Omega 3很丰富的植物性的来源，包括说像是奇亚籽啊、亚麻籽油啊这些来去代替我们身体的这个就是 Omega 3的需求。再来就是莓果类，那建议大家每天在你的水果摄取里面呢尽量多挑选像是葡萄啊、蓝莓啊这类的花青素比较丰富的多酚类比较丰富的这些莓果类。那再来第四位就是适量的咖啡以及茶，那建议呢每天呢咖啡的摄取还是可以大概最多抓在一杯大杯的这个美式咖啡或是拿铁咖啡的这个含量。再来最后一名，第五名就是我们的核桃，那核桃就是帮助我们补脑一个非常好的坚果的选择，可以大家当做零食以及当做你每天的营养的补充品哦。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咯，那如果您有其他你的健脑的这个秘诀跟特别的食物要跟大家分享，也欢迎在留言区与我们互动哦，我们下次再见咯。